普通工人加锦荣焊接机器人等于高级焊工。锦荣焊接机器人是一款会思考的焊接机器人。锦荣在国内较早，致力于焊接研发的行业，聚焦多品种、小批量焊接产品的自动化，开拓焊接应用新场景，解决焊工短缺、作业门槛高、使用场景复杂、质量要求高的行业痛点。锦荣协作焊接机器人更适应现代企业环境，真正做到普通工人也能快速变成高级焊工。点个爱心，希望能与您合作。